现在谁还在卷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啊？要卷就要卷车载马桶。听到上面一句话，是不是傻眼了？千万不要质疑自己的耳朵，车载马桶它要来了。在别的车企还在卷冰箱、彩电、大沙发的时候，吉利汽车已经开始进军厨卫领域了。从早前的厨房大床房，再到现在的车载马桶，这一套要是真的成功搞下来，就真成了他自己口中所描述的带着家人去远行了。离谱归离谱，但即使是创意，你就说是不是直击你的痛点了？想想这个场景，高速上堵车好几个小时，而人有3急，遇到这种情况，男生还可以借助瓶子，那女生的话就会特别尴尬。这时候车载马桶是不是就派上用场了？不过，虽然想法很有趣，很替消费者考虑，但是还是有很多值得思考的地方。首先，这马桶要放在哪里才能既方便又体面？其次，排泄物要怎么处理？收集起来的排泄物要怎么做到不外漏？同时，最重要的还有排泄物的气味问题，毕竟谁都不想坐在一个臭气熏天的车里去远行吧。最后，即使情况很紧急，可是车上还有其他人，如何才能做到示范时不难为情？这些呢，都是及时领域需要考虑的问题，解决不了，这车载马桶就只是 PPT。虽然目前的车载马桶天天被人群嘲网梗，但是即使有这想法，还是非常值得肯定的。把用户的需求放在第一要位有什么错？作为第一个吃螃蟹的人，这及时领域要是真把这车载马桶搞出来了，那不也成了车圈第一？第一台有马桶的 SUV，这不就来了吗？